今年是五月时 K-pop 可谓百花齐放，由 IVE 带着 IVE 拉开序幕。随后有了 Seraphim、aespa 以及有加爱的相继回归，开启了一场史诗级别的女团大战。没想到这场戏码将有可能再次上演，明日 IVE 将带着新专辑回归，而 Seraphim 和 aespa 也都宣布了回归日期。希望有加爱的能够快点加入，再开启下一轮的女团大战吧。